为什么？所以我已经快要被这个东西搞疯掉。教授，哒哒，你的风好大，我真的录不下去了。我真的好累哦。累的话就干嘛呢？睡觉。我昨天从7点睡到10点，没时间睡觉是吗？那就别睡啦！操！好啊，去死啊！大家都去死啊！没有人爱我们，没有人爱我们。那都是照顺序啊。爱、勇气、希望，音效组。是 Q Lab 啦！我们是充满爱、勇气、希望 Q Lab Go Right Fan 小乌龟的音效组。平常的工作就是用耳朵感受这个剧场，主要是找某一个风格音乐的 reference， 然后再丢给我们的老大进行魔法加工。他们是很棒的音乐搜寻家，他们都能找到一些很符合我们设定的那种氛围感的音乐，再由我进去那个音乐软体开始变魔法，然后就会一首歌的诞生。我们自己做音乐，其他的话还有找一些实体音效，像是一些闹钟声、门铃声、开关灯的声音等等的。除了设计以外呢，还需要担纲一些就是统筹大家的想法这样子，然后再去跟导演讨论的这个角色这样，然后就是带领大家一起完成我们这次的设计。就是呢，这出戏里面所有听得到的声音，包含音效啊，或是音乐这样子，都是我们设计的哟。破手呢，就是握手。握手的话，就是要把我们准备好的音效跟音乐配合舞间，在演出的时候，在适当的 Q 点播出去。好，姐妹们该回来工作咯，这样休息待机中，然后再进到备战状态。你的手指要嘟在那个 iMac 的键盘旁边，然后当你听到 Q15 请准备 ，Q15 请走的那个瞬间，你就要好好的给它按下去，整个人都沉浸在你下一秒你耳朵就会收到指令的状态，所以手就停在那边。自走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很失败的东西，就是看不到啊，盯着演员的动作，然后自己去抓那个瞬间，然后去按音效。演员的动作难以掌控，他会突然加速，突然又慢了，所以就会错掉。对啊，耳朵不好，眼睛也不好，我还是算了吧。我组员值得被告密的事情，我们就有一个组员比较不合群啊。法律系2年级的陈维安，就是陈维安他比较容易冒犯我，就我跟志远就是比较有默契。大家好，我是柯梦辰。我们感情比较好，跟陈维安就是，而且他是法律系，我们是传院。因为比如说他刚刚就说人鱼汉顿很丑，就是不推荐人鱼汉顿，因为它有香肠嘴。对，你今天吃什么啊？我很想吃豆花。好吃吗？但他直接回我豆花超难吃的。我可以在访谈中讲就这么有，我觉得你要在3立有告。你也不行。他很不录了，不要生气。就是我们定 level 的时候，我就跟副控室吧，然后就说，你帮我看一下 Q10 现在的 level 是多少？那我们现在把这个 level 调到-10这样子。好，自己很像一台机器人，就是你其实根本听不到外面的声音。调完之后呢，就没有声音咯。我就想说 ，Oh my god， 该不会又是器材在搞吧？不是调-10吗？不是，是-10啊！真的很抱歉啊。而且我跟柯梦辰的耳朵是互补，就是我们坐在隔壁，也是相邻的座位去听某一个 Q， 然后就我会觉得好像左边比较大声，他会觉得不是右边比较大声吗？坐在一起，然后听一样的东西，可以听出这样，对。
组，我们应该要安排一下音效组去集体采耳，清一下耳道。我觉得呢，这不是一个你看第一遍就能够马上理解他到底想要传达什么的，所以建议大家就是礼拜六看一次之后觉得有点不懂，所以我们就礼拜日再来看一遍，就会融会贯通。耳刷，没错，耳刷。毛遂自荐一下，我们会做出很棒的音乐，所以呢，希望你来欣赏看看，这次我们是做出什么样的音乐呢？赞，再来。这是他的腰吧？腰啊，对，是他。那他也是有点可怜，别一只装左边，一只要装下面就装到旁边。我也觉得。抢镜，走开。走开。他根本没有路径。太路径。太路径。